据知情网友透露，2022好声音已正式开启录制，四大导师参与首期节目录制的照片也在网上爆了出来。除了导师阵容，网友们今年还特别关心选手的质量，因为今年四大导师的整体阵容并不是十分强大，所以只有让学员来弥补。如果学员实力够强劲的话，那节目可能还有救。如果学员质量上不去，那今年的节目就比较难做了。虽然现在节目还没有开播，但已经有三名学员的身份曝光了。他们都是谁？实力又如何呢？我们一起来看看。第一，魏诗颖。据知情网友透露，魏诗颖是本季好声音诞生的一个四转学员，来自深圳大学，以唱粤语歌为主。不过获得四转的魏诗颖并没有加入香港导师李克勤的战队，而是加入了李荣浩战队，只能说明魏诗颖是真的喜欢李荣浩，不然的话唱粤语歌的学员一般都会加入香港导师的战队。有网友注意到，魏诗颖来自深圳大学，而去年的总冠军伍珂月也来自深圳大学，两人都唱粤语歌，难不成魏诗颖是第二个伍珂月吗？从网上爆出的照片来看，魏诗颖的长相还是非常标致的，颜值丝毫不逊于伍珂月，今年他应该会成为热门学员。第二个，康树龙。没错，就是第七季李健战队的学员，一首《魔鬼中的天使》给网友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康树龙最大的成就就是在第七季节目中击败了当季的总冠军但曾尼玛，而但曾尼玛又是节目史上少有的拿过专业评审满分的学员，所以可以间接说明康树龙绝不是泛泛之辈。今年康树龙不仅以回锅肉学员的身份回归好声音，而且他还带来了自己的原创作品。看来时隔多年，康树龙已经成为了一名创作型歌手，非常期待他的表现。第三个，戴雨桐。没错，就是知名网红歌手戴雨桐，全网坐拥几千万粉丝，比有的专业歌手还火。好声音把戴雨桐请来应该费了不少心思。一直以来提到戴雨桐，网友们都会给他加一个标签，网络歌手。显然戴雨桐参加好声音不仅是为了增加自己的曝光度，也是为了摆脱网络歌手的标签。老实说，戴雨桐形象不错，长得很讨人喜爱，但他的唱功在同龄歌手中只能说中规中矩，这一次他的好声音之旅应该会困难重重。早在7月中旬，中国好声音已经官宣了四位导师和一位 X 巨星见证人，四位导师分别是廖昌永、梁静茹、李荣浩、李克勤， X 巨星是刘德华。看得出来，节目组为了能博取更多收视率也下了功夫，去年研究出来加了四位小导师不温不火，今年想还是得来一位影响力大的歌手，于是请来了刘德华作为好声音见证人。目前已经录制过一期，刘德华的身份被揭晓，就是云录制了两首歌曲，一首歌曲是《来生缘》，一首歌曲是《爱你一万年》。歌曲很好听，但是是云录制，没来现场。和网友预测一样， VR、XR 仿真实景呈现，或者 VCR 呈现。所谓的好声音见证人，可能就是开场在、决赛在、中间全程不在的一个身份。这难免让众多华仔的歌迷们失望，我们还是更喜欢看到真实场景的刘德华，现场点评的那种。剩下四位导师的歌单也都是献上了金曲，和以往的开场很像，导师之间互相唱彼此成名曲。李荣浩唱梁静茹的《勇气》，《勇气》这首歌曲当时梁静茹最为传唱的一首歌曲，不知道李荣浩会带来怎么样的改编。如果能有和梁静茹之间的合唱，会有明显的对比，那节目效果会更好。廖昌永演唱李荣浩的《爸爸妈妈》，初看歌名还以为是当年王蓉的那首《爸爸妈妈》，后续查找资料看到是2016年李荣浩演唱的一首歌曲。歌曲是一首不煽情的、实实在在表达对父母的一种爱的歌曲。李荣浩成名歌曲有很多，但这首歌曲并不算是一首传唱度高的作品。在节目组的考量之下，要符合廖昌永本身的个人风格，一首《爸爸妈妈》确实是很好的选择。
李荣浩的大火歌曲《李白》《戒烟》《模特》这种风格的歌曲确实也不适合廖昌永去演唱，这也是节目组选择了一首较为偏的歌曲给廖昌永演唱。李克勤演唱《往日时光》这首歌曲，说起来廖昌永也不算是原唱，谭维维也是翻唱。搜索到的是《往日时光》是由歌手谭维维演唱的歌曲，由克明作词，乌托兰嘎作曲，李艾编曲，因在《我是歌手》第三季上翻唱而被人熟知，收录在2010年3月30号发行的谭维维第四张音乐专辑《谭某某》中。廖昌永在时光音乐会中有演唱过这首歌曲，所以李克勤演唱的算是廖昌永的往日时光。梁静茹演唱的是李克勤的《月半小夜曲》，这也是李克勤很红的一首歌曲了，也很适合梁静茹这种唱歌娓娓道来的歌手演唱。好声音12年的辉煌继续，如果今年请来刘德华在现场点评，应该能掀起收视热潮。